这个美的的空调变频的，这个是室内机，制热设定到30度，吹出来风是温的。冷媒定量加的，吸管凉的，出管是热的，但不是特别烫，比手的温度略微高一些。制热效果不好啊，电辅热也开了。现在在这测试，看一下电流，4.3。现在压缩机在逐渐的升频了，电流逐渐增大，出管还是不是特别烫，机器不全符，冷媒定量加的。一会儿看看电流到7到8个达到稳定电流以后，看看制热效果怎么样。现在压缩机已经升到最高频了，7.3个电流啊，1500瓦的功率。这铜管也是热是热，但是不是特别烫，手一直放着就没事。正常变频的手都不敢放的，转了20分钟了。吸管还是凉的，电流还是7.3。说这个空调制热效果就是不行，风一直是温的，这变频的正常出风口温度呼热呀，转了半天也不行。大家也知道什么问题了吗？膨胀阀开度不够，高压压力30个左右，也没啥问题。这个空调是废了，制热效果也不行啊。这个四通阀也不串气，检查了，要不就是膨胀阀开的小，开的小以后冷媒循环慢，热量上不去，出管热，吸管凉，电流老是7个左右，7个到8个波动，吸管老是凉的。空调制冷是没问题，那制热就不行了，制热就是温度上不去。